好的，我们来看一下最新的这个海上、陆上台风警报啊，这个是下午6点的这个资料。那可以看出来，就是这个台风呢未来会偏东，然后之后呢往东北东这个方向来移动。这一段时间呢走得非常的慢我们可以看到它目前呢这一个暴风圈的这一个范围呢已经非常接近这一个北部的陆地了不过呢，我们从它预测的这24小时，大家可以看到，不但暴风圈缩小，而且是离海岸呢有一段距离了。这代表大概就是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可能这一段时间大家还是要注意一下这一个暴风圈边缘的影响，尤其是在北台湾这个区域。所以气象局现在目前还是对着双北以及这个宜兰、基隆发布陆上的台风警报。那另外呢，海上的警报就是还是维持着这个北部的海面以及台湾东北部海面的海上台风警报其实台湾附近的各海面的风浪都很大了所以避免海上的活动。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从卫星云图上面可以看到一个很明显的转变，就是这个台风中心的这个云层整个变暖了这代表这个台风呢正在减弱。那它的这个外围的云系呢，一波一波的还在影响这个北台湾。从雷达回波呢就可以看得更清楚这一个原来的这个双眼台呢，这个内眼墙已经不见了只剩下一个大的这个台风眼。另外呢，就是这个雨带呢也可以看到一波一波的就是它会从这一个台风的比较靠近台风的部分，慢慢的往南移动，所以主要的影响大部分都是在北台湾，但是在中南部的山区呢因为地形的作用呢，这个西北风下来，它也会激发一些这个回波产生，也会有一些降雨。我们再看一下这一个今天呢这一个实际上发生的这一个风力呢最大的大概就是在兰屿12级，那彭佳屿的17级呢。气象局认为这个是一个错误的资料所以我不要采用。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在雨量的这个风力的预估呢大概就是在晚上这一段时间到明天清晨要注意的还是在基隆北海岸这里还是有比较强的阵风在新竹以北的话，大概只有8级到9级的这个阵风的状态。另外就是在兰屿跟绿岛还有恒春半岛这一带呢，还是有机会出现10级左右的这样子的强阵风所以以风的预报来讲，就是南北两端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还要继续的注意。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雨的方面呢就是这个一波一波的这一个回波下来的话，就是在今天晚上全台湾还是这一个雨还是很明显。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在中南部的山区这个雨呢就开始比别的地方多了，而且这种情形呢会持续下去所以气象局呢预估这个山区的雨量会达到500到600其实呢就是主要就是这种转变山区的雨会越来越大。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未来整个时程呢就是在明天开始这个台风呢逐渐的这一个往东北东这个方向走也就是逐渐在脱离台湾了所以很可能在清晨就已经脱离陆地了。但是在海上的话，可能要到中午前后这一个整个暴风范围才会脱离。不过走了以后呢，还是要注意西南季风的影响因为这一个影响的时间就比较长了可能会长达到8节那一天所以这个连续几天的这种比较剧烈的这个大雷雨，大家还是要注意。以上是最新的气象。好，老大，但是很多观众朋友其实最好奇的是，明天这台风假有没有可能多放1天呢？目前这情况，您预测是如何？看起来是几率是不大了，因为这个风比较大的是直到明天的清晨，那这个天亮以后，风都一路都在往下走了。好，看起来台风假的几率明天是相对比较低的，但各地最新的风雨预测情况，来看我们的报道。